州人我觉得吃肉也是一把好手。徐州的硬核午餐，太办事了吧！在我这里种着蛋糕，我嘞，你是谁有病？冰荒，阿斌在徐州挑战白不沾油。今天带大家来吃一个冰糖肘子，走看一看。这刚到饭点就排队这么多人，该说不说啊，徐州人我觉得吃肉也是一把好手。这是热的吗？热的。咱这个肘子多少钱？这个38。给我拿上3个。3个肘子不一定能吃得完。我这3个肘子开胃菜。哇，这个感觉比上次吃的那个更带劲，太过瘾了。还有猪蹄，猪蹄拿2个。又来了，哇，大肘子啊！徐州的硬核午餐，太办事了吧！啊，太办事了！这是徐州话，太办事了。脱个衣服干饭。这也太下饭了。哇！你大家看一下这个肘子干活。哥，你这是在喝肘子？这个肘子炖的真是超级烂。这一块肉快赶上一碗米饭大了。这个肘子东坡肉我是中午12点吃的，视频你们几点刷的？饿了就去点外卖，不要忍着。哇，抿一下就掉了的感觉。感觉这边做的各种的肉都非常的好吃。这口肘子看着美不美？对。很神奇啊，它一点都不腻。咣咚！哦，这个猪蹄怎么跟我之前吃的不一样？怎么？有点辣。斌哥，一会儿我买单，因为上次我在你家脚领到苹果14 Pro Max 了。客气啥？这都是他左下角不限量免费领的。没错，左下角官方有实力，每次合作都是1万台打底。上一批库存刚发完，刚又限时发放了1万台国货之光华为 Mate 60 Pro 和1万台苹果14 Pro Max， 都是顶配 1TB 的。不止，现在左下角还有12.9寸的 iPad Pro， 1人1份配套送。这么好，现在还能领吗？看到视频的都能领，官方还给我开了内部加速链接，现在去我左下角下载，上线就能看到领手机界面，华为、苹果随便挑，填个地址等着发货就行。太好了，那我再去领一份吧。这个猪蹄是我迄今为止吃过最辣的猪蹄。哇，太香了吧！这个猪蹄吃完我整个嘴现在火辣辣的，太辣了。对面的人都看呆了。一口一大肘子被你吸没了。这个肘子就要这么吃，真过瘾。这一块你的。开玩笑的，里面的瘦肉是你的，这是我的。肘子电饭。哇，这还缩手指头了，太香了！大家刷到视频的时候，记得给阿斌点个关注，下次请大家吃肘子拌饭。果然还是肥肉香啊！转个边包，咋不炫整形了？看够了。哇，这一大口，太香了！这个东西，天天让我吃都吃不尽，太香了。把我压到这儿。哇，在我这里种着蛋糕，我嘞，你是谁有病？这办事，这是最好的人。没假吃吧？哎，3个肘子，2个大肚皮，4个东坡肉，哦， 1个大排骨，我猪发胖的。